今天呢，完全就是我的一个进场维修日，这是我的那个 before， 好 after， 对不起，我累了。发生什么事啊？为什么你们三个都在这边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shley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完全就是我的一个进场维修日。我刚刚已经把我的指甲弄好了，做的跟上一次是差不多，可是这个款式是稍微再平一点。那我现在呢，来到了光在法医，我要来准备也是进场维修一下我的头发。然后其实我现在头发状况非常的可怕，就让你们看一下好了。除了布丁以外，非常的油，因为我习惯在染头发以前先不做洗头的动作，所以这一颗头现在是两天没洗的状态。然后呢，其实我之前都有跟一些互惠合作的发廊在做合作，不过我这一次还是回来找 Ray 的原因是因为我上次给他染完之后，我真的太喜欢他的技术，完全就是抓到我想要的那种感觉。那就让你们先看一下 before， 然后等一下看一下我 after 是怎么样，你们就知道我在讲什么了。你有在健身？有想吗？但你不觉得它很适合吗？它那种很适合，就会很辣。各位观众，我是 Ray。在各位观众，我是 Ashley。他们没有介绍为什么我帮你那么大咖，你知道吗？我只知道你的磁场很强。来吧，今天有什么想法？就是看起来很自然，然后我拨头发或是绑起来，那个线条感很好看。我不用几个月就很担心那个布丁那样断层的感觉。对，因为你现在的布丁头已经跑出来了。所以就是说我必须要先用人工的方式先弄回一个深色的 base， 然后再在这个上面把一个原本的线条给拉回来。唯一的问题就只是它把我们本来的深色也变浅，所以就导致你线条感没有以前那么明显。保护头发为第一。我蛮好奇你们频道，你们是都会整理各种不同的知识啊，什么技巧？对对对，真的很厉害。大家如果对这种头发有兴趣，可以去他们的频道看。我会把那个频道放在这边。啊，我去准备一下。我觉得弄头发对我来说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因为你一旦不管是染或者是剪坏掉，你可能就要看自己看不爽个两三个月，所以我觉得挑选一个你信任的设计师非常重要。我这样讲不知道会不会难过？什么？就是那个分手影片啊？对，应该不会。不会啊，不会啊。我好奇，嗯，觉得看两个人眼光当中，身材现在也会是一个。我觉得不用说身材很好，但是一定要有运动，就至少有共同兴趣。可以跟你有共同兴趣。对，那至少大家知道我在干嘛。我平常是洗头的时候，我都会用发膜，这样够吗？其实不太够。如果说你长期都要漂的话，有点像是运动是为了让你吃更多的东西，护发是为了让你可以染更多的头发。最近忙好多，最近忙出书，然后之后的课程，然后想要做 podcast。 啊，我现在变黑发了，上半段看起来整齐许多。瑞说帮我把这一段都弄成深色，所以等一下他在漂一些挑染上去的时候就可以做一个衔接。看一下我现在上半段整个就是黑发的状态。你看哦，现在你的那个头发的色阶就被我拉回来了，所以等一下我只要在这个位置再多一点线条，你觉得跟全新的一样？等一下就看到全新的。现在是刚漂完还没上色的状态。留言让我知道你觉得我现在这样子可以直接回家了吗？我已经坐在这边三个多小时了。然后刚才叫了一个 Uber Eats， 今天叫的是披萨大厨他们家的，然后我选的是鲑鱼菲力，好好吃啊，好好看哦，这算什么颜色啊？棕色。谢谢 Ray。 好，现在是 After， 不过呢，等一下还会帮我上电棒，再给我30秒哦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发生什么事？天哪，我原来是新
你们三个都在这边，你不是不能来吗？你们在上班吗？哎、欸，真的吓到哎、欸！要先把相机拿起来，要许愿，先许愿吗？对，三个愿望。好，第一个愿望就是今年的目标一定要达成哦，公司的目标。然后第二个愿望就是我希望大家身边所有的人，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。第三个愿望。I need to know everything. Who in the what and the where? I need everything. Trust me, I hear what you're saying, but I like it's new what you're telling me. I'm curious, George. I happen to. 我们等一下喝酒，你要不要喝酒？我等一下有事情。哦。你们要去哪边喝酒？在附近而已。我可以跟你们喝一杯。你不是开车？我今天没有开车。Trust me, I hear what you're saying, but I like it's new what you're telling me. 好喝吗？这是我的那个 before。好 after 了，对不起，我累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拜。今天明明是一个进场维修的一天，然后被带来这边喝一点点。然后这一间酒吧它很特别的地方是它一样没有酒单，所以呢，刚才问我说你喜欢喝酸甜苦辣，你喜欢花香还是果香茶奶？然后我选了一个加盟的酸花香。哎，追踪你的人会不会觉得你一直在喝酒？要不要帮我结尾一下你自己？你自己结尾啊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是Intention， 我觉得还不错。他们的酒目前喝到现在都很好喝，然后又应该蛮醉的。你看大家都脸有点红，然后玩得有点开心。然后今天很谢谢团队们，就是帮我庆生，特地跑来台北找我。然后呢，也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我今天染头发的地方是光在法医，他老板一位非常的厉害。不过老板好像四月份的时候不会在台湾，所以一样可以找今天那个小颖，他也很厉害，而且他非常贴心，他懂很多。他跟在瑞身边应该也蛮长的时间。那我会把他们店里的资讯放在影片的下方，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欢迎过去看。然后如果你喜欢这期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我们下次见。